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5年12月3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24篇，以赛亚书54章第1节到第10节，马太福音24章23节到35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主的话。上帝透过先知传讲预言，因此我们就知道先知之言不是先知自己的话，乃是上帝的话语。所以呢，我们看到约翰福音一开始的时候他就强调道成肉身，道与上帝同在，又说道它就是上帝。我们知道希腊文的道 logos 就是指上帝之言，上帝的话临到了这个世界。我们看到先知以赛亚书54章第1节到第10节，先知这样说道：耶路撒冷啊，你好比不能生育的女子，但现在你能唱歌，大声欢呼。那被冷落的女子会有许多的子孙，比始终有丈夫陪伴的女子生养更多。我上主这样宣布了，要扩张你居住的帐篷，拉长帐篷的绳子，坚固你的器子，要向左右扩张你的领土。虽然国土在异族的占领之下，你的人民仍要回归故土。荒芜的城镇将要人烟稠密，不要害怕，你不至于被蒙羞，你不再受委屈，你要忘记少妇时期的羞愧，不再记得寡妇的寂寞。你的创造主是你的丈夫，他的名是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神圣的上帝是你的救赎者，他统辖全世界。以色列好像一个年轻的妻子被丈夫遗弃，愁闷忧伤，但是上主接你回来，他对你说：我暂时离开了你，但是我深深的爱你，要接你回来。我生气不理你是暂时，我对你的爱却是永久。上主你的救赎者这样宣布了，在挪亚的时候，我曾应许不再以洪水淹没大地，现在我应许不再向你发怒，不再惩罚你。大山可以挪开，小山可以迁移，我对你的慈爱永不动摇，我平安的约也永不改变。爱你的上主这样宣布了。结语我们看到先知这样说，爱你的上帝就这样宣布了。耶稣基督他再次提到末后他要再临的日子，将有许多传讲自己话语的假先知，他们就会说基督在这里基督在那里，甚至世人也担心在末后来临的时候一切都会被消失消灭掉但是耶稣基督他却说，天地将要过去，但是他的话语将永久的存在，永远不会消失。马太福音24章23节到35节这样说道：如果有人对你们说，瞧，基督在这里，瞧，基督在那里，不要相信他，因为假基督和假先知将出现，他们要行大的神迹奇事来迷惑人，可能的话甚至迷惑上帝所拣选的子民。记住，我们已经预先警告你们了，如果有人告诉你，瞧，基督在旷野，你们不要出去，或者说，瞧，基督在屋里，你们也不要相信。因为人子来临的时候会像闪电一样，一刹那间从东到西横扫天空，尸首在哪里，乌鹰也会聚在那里。
那些灾难的日子一过去，太阳就要变黑，月亮不再发光，星星从天上坠落，太空的系统也要摇动。那时候人子的来临的记号要在天际出现，地上万族万民都要哀哭，他们要看见人子充满能力和荣耀，驾着天上的云降临，号角的声音要大声响，他要差遣天使到天涯海角，从世界的这一头到世界的那一头，召集他所拣选的子民。你们要从无花果树学到一个教训，当枝子呈现嫩绿的颜色，长出新叶的时候，你们就知道夏天要到了。同样，你们看见这一切现象，就知道时候就要到了，就在门口。你们要记住，这一代的人还没有都去世以前，这一切事就要发生。天地要消失，我的话语却永不消失。诗篇124篇，以色列啊，你说吧，要不是上主帮助我们，会怎样呢？要不是上主帮助我们，那么仇敌攻击我们，向我们发烈怒的时候，早已活生生的把我们吞下去。洪水早已卷走了我们，浪涛早已淹没了我们，急流也早已把我们冲走了。我们要感谢上主，因他没有让仇敌毁灭我们。我们像鸟儿挣脱猎人的网罗，网罗破裂，我们得到自由。我们的帮助从上主而来，他是创造天地的主。主啊，谢谢你赐下话语，创造世界，也赐给我们生命。求主帮助我们能够遵循上帝的诫命话语，因为那是我们得救得生命的唯一道路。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